在视频开始前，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大家现在用的主力机平时遇到的广告多不多？或者说你会不会手动去关闭手机内置的广告呢？可以走一波弹幕。随着智能手机设备进入稳步发展阶段诸如芯片相机等等硬件呢逐渐趋同，这2年各家手机厂商开始把重点放在了系统层面但是更新来更新去，功能是越来越多了，系统广告有没有变少呢？正好最近新机潮，各家厂商的系统呢也进行了一波更新。本期视频就让我们来看看，在2023年末这个时间节点，各家手机系统的广告情况到底如何？哪家广告最多？哪家广告最烦人？能不能关？关起来方不方便？测试机型和相应的系统版本，我们已经是放在屏幕上了。因为视频制作周期呢比较长，可能视频发布的时候部分系统小版本上可能会有些差异。首次开机，第一眼看到的广告呢，就是系统的预装应用。自从30系统的魅族宣布重新加回广告以后目前主流厂商只剩下苹果没有预装 App 了，其他机型呢都逃不掉一堆第三方预装应用。在预装应用数量上，除了系统自带的 App 之外 ，MagicOS 第三方预装应用 App 呢有22个，其次呢是鸿蒙有21个。2家桌面都有一个看起来像是文件夹的热门推荐，点进去之后呢，有推荐下载的应用图标，点击图标会自动下载。澎湃 OS、ColorOS 和 Orange OS 系统预装应用呢均为18个 ，Flyme 呢是8个。网 UI 预装 App 呢只有一个定制版的 QQ 音乐 ，iOS 预装应用呢为0。这部分来看 ，iOS 呢第一，网 UI 第2 ，Flyme 第3。这3家在最初进入手机系统的体验上比较简洁清爽，其他系统预装 App 数量呢并没有因为系统升级而减少。在重置系统的时候我们也发现一个问题，因为工作室的手机安装软件数量呢基本是相同的，实际占用的存储空间也基本接近，但是这几台手机的重置时长差别非常明显。当然这部分可以作为本期视频的番外测试，和系统广告没啥关系。魅族20 Pro 和三星 S23 重置速度呢最快，只用了60秒左右。iPhone 15 Pro 呢用时90秒左右，紧随其后。小米14和 X100 Pro 用时呢是120秒左右，速度接近。但是澎湃 OS 的系统重置的时候会有20秒左右的重置系统警告，并且呢不能跳过。当然这些系统重置用时呢还在可接受的范围内。Mate 60 Pro 的鸿蒙 4.0 和 Find X6 重置系统的耗时接近190秒左右，相对来说有点偏长。这里我们也是测试了一波 Mate 60标准版，重置耗时呢和 Mate 60 Pro 是差不多的，最长的还是 MagicOS。Magic 5 Pro 重置系统竟然用了270多秒，复测后呢时间有所缩短，但是排名呢和前面相同。和预装应用不同，系统推送呢虽然说不是广告，但是过多的推送也会影响我们的日常用机感受。这里我们将手机连接 WiFi， 不插卡，不登录系统账号，将天气、时钟、浏览器等系统自带 App 启动一遍 ，App 要什么权限就给什么权限，然后清空后台，将所有手机静置24小时。1轮测试结束之后再进行复测。3轮测试汇总整理了各家推送数据，可以发现除了浏览器会推送标题党新闻之外，其他基本都是一些系统设置以及天气之类的通知。澎湃 OS、Orange OS 4.0 有6条左右的系统推送，鸿蒙 OS 和网 UI 有5条左右的推送 ，iOS 17和 ColorOS 只有第一次测试的时候有1条。不过要说系统推送环节的王者还是 Flyme。3轮测试整个过程中没有收到任何系统推送，体验呢和之前的30没啥区别。工作室小伙伴在测试过程中一度怀疑是不是魅族没有联网，或者说没有打开声音当然有王者也有青铜。MagicOS 在这个环节总共收到了12条推送，可以说是反向遥遥领先了。而且Magic 5 Pro 还是测试期间唯一一个在没有打开第三方 App 的前提下，依然收到了来自于第三方 App 推送的系统。复测一遍，结果呢还是只有这一款应用在未经用户启动授权的情况下，依然推送了通知。难道这个 MagicOS 知道我们测试比较累，通过 AI 学习的方法，想让携程带我们去旅行放松放松？其实从各家系统推送中也可以发现，部分系统对于自带 App 和第三方 App 的管理呢是比较严格的，但是有些手机会默认开启部分系统甚至第三方 App 的通知权限。这也就是为什么明明手机只是放在那里啥也没干但是一天过去还是会收到一大堆通知的原因。除了系统自带应用的推送，第三方 App 的通知过滤呢也挺重要。目前来说，原生安卓的通知分类功能已经是比较完善了，所以说基于安卓打造的定制系统，基本都能够针对一款应用做好通知分类，可以手动筛选通知类型，既保留必要的通知，又能避免营销推送。Flyme 在保持系统界面清爽简洁上明显下了功夫对于第三方 App 中非社交 App 的信息推送，只会存在于状态栏一段时间，过不了多久就会被系统自动清理掉。同时呢，也会保留例如微信、短信这类重要的通知，属于是在安卓原生基础上更进一步了。当然，如果手机正在播放音乐或者说视频，那么相关 App 的卡片也会保留在通知栏上面。鸿蒙 OS 相对于安卓来说，推送和通知的过滤能力呢要弱一些，仅能进行一些简单的分类。
至于 iOS 码，至今依然是无脑一刀切，只有部分应用可以在自带设置里面关闭部分通知，体验呢明显不如系统层级的通知分类了。不过这里有一点需要说明一下，现阶段各家手机厂商会存在不同价位机型广告推送策略不一致的情况，比如说旗舰机可能相对少一些，但是中低端机型就相对较多。以上测试结果仅针对我们测试的这些机型。除了系统推送，各家自带应用中的广告也是一言难尽啊。比如说天气、日历、文件管理、手机管家、运动健康等等技术应用，或多或少都会有些广告。网友呢，默认桌面是没有天气图标了，只有在主界面和副一屏有天气小组件。尴尬的是，主界面和副一屏的小组件显示的天气居然还不一样，有时候气温相差2度往上。询问三星官方，客服人员对此呢也是不知情，应该是分别用了不同的数据源导致的。想要在桌面添加天气图标，还在小组件里面进行额外的设置。三星天气首页呢是没有广告的，点击首页任何一个地方都会直接跳转到网页，广告数量呢是不可控的。macOS 首页底部呢有美景天气图片推荐，在首页点击天气趋势呢会跳转到2级页面，往下滑呢依旧是源源不断的信息流。HomeOS、ColorOS、OrangeOS 也是类似情况使用体验呢比较一般。小米14上的澎湃 OS 彻底移除了天气和日历中的广告和订阅无论是首页还是2级页面，整体呢比较干净。不过就像我们前面说的，不同价位机型其实广告呢还不一样。比如说 K70 Pro 上的澎湃 OS， 这2个应用呢默认依然有广告。iOS 和 Flyme 依旧发挥稳定，天气 App 呢是纯净无广告，日历首页呢也没有广告。Flyme 点击日历右上角进入订阅广场之后，可以订阅一些热门的提醒和精选内容。不过相比其他系统来说整体界面依旧是比较简洁清爽的。钱包、浏览器这2个重灾区在各家系统升级大版本之后依然是不堪入目各种借贷和保险广告充斥其中。浏览器呢则是被标题党新闻占据。不过现在各家系统基本都可以手动关闭，或者说只保留基础功能。ColorOS 的钱包 App 不常用功能现在可以一键关闭了，不过选项呢藏在隐私与服务管理中，比较难找。澎湃 OS 的功能选项还是只能一键全部开启，不能一键全部关闭比较扯淡。Orange OS 没有一键全部开启，但也没有一键全部关闭比之前版本好的地方是每关闭一个选项不用再2次确认了。三星钱包整体设计相对简洁，但是呢仍然有键前选项，并且通知呢无法关闭。Flyme 钱包升级到最新系统之后，默认呢是最简洁清爽的，设置中的关闭宣传横幅也在1级界面，很好找。而且Flyme 虽然说也有标题党新闻浏览器，但是默认进入浏览器是简洁无广告的版本。iOS 在这个环节依旧是保持优势，都没有广告。荣耀已经独立3年了，但是点开钱包 App 映入眼帘的还是华为钱包。这个界面不能说一模一样，只能说是完全相同了。华为钱包关闭扩展功能隐藏在其他选项里的关于里同样是非常难找。不过关闭之后呢，终于不像之前那样关了个寂寞，广告和推送都可以去掉，相比之前版本算是一个重大升级了。副一屏存在的初衷是把常用功能组件汇总，可以把部分 App 中的信息提前一个层级来显示，实现便捷扫码、查快递、汇聚便签内容等等。但是年初我们做旗舰机广告横屏的时候发现副一屏已经成了广告重灾区了。那么现在有没有改呢？在这方面遥遥领先的依然是 iOS 和 Flyme， 不仅进入副一屏时清爽流畅，而且没有任何系统或者第三方的广告。澎湃 OS 下滑到最底部会有个推荐卡片提醒，点击添加之后呢，会直接将卡片添加到副一屏。和之前 MIUI 14不同的是，澎湃 OS 呢只会添加卡片，不会下载卡片对的 App。HomeOS 已经升级到第4个大版本了，但是副一屏呢依旧有些眼花缭乱。进入搜索框有服务建议和精选服务卡片，往下滑呢就是源源不断的资讯。除了我的页面之外，往左滑动还有一个发现页面，里面集成了手机充值、生活缴费、火车票、打车软件、金融理财等等诸多第三方的应用组件。打开呢是类似于小程序或者快应用，属于是副一屏中的副一屏。在设置里面关闭所有扩展功能之后，整个界面呢就变得非常清爽了。不过关闭的过程比较繁琐，而且关闭后副一屏底部呢会有让你开启那些功能的提示。macOS 在我的服务一栏中，除了已安装应用之外，会有快引擎之类的小程序混在其中。在我的服务里点击更多之后，会跳转到类似于应用市场的快捷服务窗口，里面呢有各式各样的小程序，有一部分呢是大家熟悉的应用服务，也有部分是大家听都没听说过的。在副一屏界面继续往下拉，会非常丝滑的进入新闻信息流页面。Home 4.0进入信息流页面，至少还需要再滑一下确认。这样看下来macOS 的副一屏确实是广告相对最多的一个。关闭相关功能方法和华为呢几乎是一样。关闭之后，下方呢也会有类似于探索更多卡片的提醒。往UI进入副一屏，有时呢会有一个加载时间，在工具栏中点击更多，会进入快捷功能页面。这里呢会推荐一些第三方 App， 但没有 macOS 那么多。在主界面下方还集成了资讯和视频，充斥着各种新闻和广告，也是明显把副一屏当成了一个完整的应用来做了。设置界面也有关闭资讯和视频的选项，关闭之后界面呢会相对清爽不少。Orange OS 和 ColorOS
主界面呢相对清爽，但是往下拉也会进入像鸿蒙 OS 一样的热点资讯界面，新闻和视频混在一起，可以在设置中一键关闭。总的来说呢，除了 iOS、Flyme、澎湃 OS， 其他系统默认提供的负1屏基本已经是背离了初衷，这也是很多小伙伴对于负1屏到手就关的原因啊。当然有一说一，现在负1屏很多功能其实都可以通过在桌面添加快捷图标或者说小组件来实现，负1屏的实用性确实是不如以前了。经常玩游戏的小伙伴可能会遇到这种情况，在浏览器下载搜索官方的游戏安装包，但是安装之后呢，发现是各家手机厂商提供的渠道服，这其实是官方为了软件盈利，偷偷引导你下载了手机应用商店的版本。而这样的骚操作其实还有很多，首先是除了魅族之外，华为、荣耀、OPPO 甚至苹果、三星的万元旗舰，在应用商店搜索时都会存在应用推荐广告位，几乎是100%会出现。搜索安装时要避免手滑。小米和 vivo 呢，则是有一定概率出现，下载的时候呢需要留个心眼。但如果你在某些应用商店搜一些硬核 app， 就不会出现搜索推荐了。小米14在下载第三方 app 时，会有一个个性化推荐，安装时会有应用推荐广告。X100 Pro 和 Find X6下载第三方安装包时，如果应用商店有同款应用，那么下面会提示官方应用商店同款推荐。如果没有，那么会显示其他应用推荐。安装界面也会引导你到应用商店去下载。三星 S23 点击下载之后呢，会弹出推荐其他应用。安装应用时没有推荐广告，但是会引导用户去应用商店。华为 Mate 60 Pro 和魅族20 Pro 下载时没有应用推荐，安装时呢会推荐去应用市场安装。荣耀 Magic 5 Pro 下载时呢也没有应用推荐，安装时大概率会推荐去应用市场安装，但也有少部分呢是不会推荐的。在经过一波又一波的大版本更新之后，现在各家系统都流行主动减肥，朝着轻量化方向发展。那么自带应用可卸载程度哪家更强些呢？小米14呢可以卸载到只剩下6个 app， 魅族20 Pro 和 iPhone 15 Pro 可以卸载到剩7个，只保留最基础的系统功能。iOS 呢可以更进一步，将剩下的7个 app 图标从桌面移除，实现无应用桌面。Mate 60 Pro、Magic 5 Pro、三星 S23 和 Find X6卸载后呢还剩8个 app， 出厂就搭载 Orange OS 4的 X100 系列和爱酷12系列，可以卸载到还剩下8个 app， 但是之前的机型只能卸载到还剩下22个 app。而且很蛋疼的是，许多 app 不能直接在桌面卸载，要长按图标进入应用信息页面才能卸载掉。对于系统广告和推送，我们可以通过设置关闭部分广告，进入一些推送来规避。但是有些内置广告还是无法完全关闭的。各家系统关闭广告的详细步骤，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发送“关广告”3个字来获取。对于第三方 app 的广告，除了通过系统级别的通知分类之外，我们也可以下载一些应用推出的概念版本或者说适老版本来进行平替，减少广告。不过呢，这类概念版本的 app 功能呢并不全面，实际看个人使用需求。2023年8月，中国互联网发展状况统计报告显示，中国网民规模呢已经是达到了10.79亿，互联网普及率已经达到了76.4%，智能手机已经成了大多数人使用频率最高的电子设备了。庞大的网民造就了庞大的广告投放市场，但与此同时中国消费者协会发布了2023年双11消费者维权舆情分析报告显示，老百姓对于恶意弹窗、引导式访问、广告好战术等不良广告现象是深恶痛绝。我觉得手机厂商和第三方 app 通过适当加广告和预装应用来提升利润率呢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加什么广告、加在哪里、加完之后方不方便关闭，应当套路少一点。尤其是对于我们父母辈、爷爷奶奶这些老一辈用户来说，手动去关闭手机广告就很困难了。各种一点即中的 app 广告、超级迷你的关闭广告按钮、标题党形式的诱导点击，轻则导致手机被装上一堆没用的 app， 各种不正规的 app 一多呢，也容易导致手机卡顿，重则呢泄露隐私、上当受骗。对于手机厂商来说除了广告营收，其实提升利润率呢还有很多合理的选择，比如说优质付费 app、付费的云空间、精美的主题商店、做好音乐、视频生态等等。这些呢，既能提升自己的生态领域的价值，增加用户的粘性，又能够让用户花了钱又说好。而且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本次参测的机型其实都已经是各家的正统旗舰产品了，起始价格基本在4000往上，部分机型的价格已经是来到了7000加。旗舰机本身的利润率就要比2500档机型高不少。在这个基础上，部分旗舰机还有这么多广告，我觉得是很不合理的。总体的使用体验上，手机系统广告这一块影响最小的、体验最舒服的还是 Flyme 和 iOS。当然，手机系统广告由来已久，但这么多年过去了，真正能够做到不影响消费者使用体验、主动减少广告的厂商呢是少之又少。我觉得这点除了我们视频横向对比指出问题之外，同样呢也需要国家相关部门制定相应法规去做进一步的限制。
指望手机厂商去主动割肉，好像呢也不太现实。比如说今年的电视开屏广告，就在最近出台的新规定下收敛了不少，提升了广大消费者的用机体验。OK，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因为视频涉及的机型呢还相对有限，广告情况呢可能会因为系统版本、机型存在差异。大家对于手机广告有什么看法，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如果觉得视频做的还不错，还希望各位老铁能够点个赞加关注，这是我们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同时呢，也别忘了去我们淘宝配件店逛一逛、看一看，搜罗更多优质壳膜。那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了个拜。